收到粉丝家的机器还是一件惊喜。我们用的韵达快递，我们的合作快递是韵达。这么高，不会赶上我了，哎，不错。怎么说话呢？看一下写的啥？翻新，准备送人，该换的都换，再帮我看看真假。这大哥，这送人送的可以啊！你这盒子里面之前装的那个机器你不送人，你送这个。19年的机器没啥问题啊，这就是250白冰的嘛，白冰的做的，刻的一个图案。我去，这上面都成这样了，还配的金色那个，这基本上没用啊，这大哥没用啊，这机器买回去都没用，还开个180。铰链太突出了，这个啊，这太突出了，角度就过大，这样的就得把往回收一收。啊，这边铰链收的太多了，往外拖一点点。OK， 还有一点点间隙啊，3号铰链收一下。啊，现在不甩了啊，前后都没间隙。啊，现在铰链的话隐藏了1/3在机身里面，这样铰链针也不会掉。啊，开的话角度也是刚好合适。看一下它这个是不是没火石。给它掏一下，啊，没装火石。哎，它打不动啊！换掉，想偷个懒都不行，这，想偷一下懒都不行，还对，棉线越长的话火焰就越大。一般棉线长度的话，留到防风罩第一个孔这里就可以啊，不要留得太长。太长的话，第一个你不需要那么太大的火啊，再一个的话，燃油会消耗的特别快。OK， 这第一次就不点了，那这个里面的话，拿棉签滴点这个擦一擦，这个就不能上电刷，因为它这个还是新的，都没。第一次还是留给大哥自己。啊，那这个玩过之后，这个上面全是一些不明的液体，这喷射状的液体，你看，全都氧化了。啊，这上面的这有些还抛不掉，这就不能再抛了，再抛的话到时候会，这个边缘都会漏铜。对，8毫米的长度。OK，祝大哥永居快。